园将野生动物关在牢笼里，近年来开始有不少批评。有艺术家就特别花了5年的时间进入新竹和寿山动物园的笼舍，搭台造景，而且选在清晨跟黄昏这种摄影中的魔幻时刻，请演员进入笼子里面拍摄。艺术家说，其实人类的文明家园也是另外一种牢笼。好，来，好，深呼吸，闭气，眼睛不要眨，手不要晃哦。一家四口吃着微波食品，周围尽是大卖场里的速食罐头。镜头拉远，家居生活出现在被铁丝、水沟与假假的丛林油画围绕的动物笼舍中。通常我们在看照片的时候，我们看到动物园是我们看动物，可是当我们在我的照片里面看到动物在窥视我。超脱人的视角，运用诡谲的魔幻时刻，在野生动物聚集的人工饲养环境中，置入梦幻化的舞台剧场和真实家居空间。摄影艺术家周庆辉投入大量人力与时间创作的《人的庄园》系列作，每一处细节都有它的意义。这个盆栽会在所有照片里面出现，盆栽嘛，它要我们通常要塑它的形。捆绑，然后照你的意思去生长，这种其实有一种束缚，跟我动物园人被捆绑，被有无形的牢笼，这种感觉很贴切，所以它也是一种美丽跟哀愁的感觉。实体的建筑框架，无形的社会道德规范。周庆辉的作品反思模组化，追求时尚、快速、便利的社会。他也首度挑战录像作品与大型雕塑。在做的过程中，我就想到运用了那个蛇笼，钢刀的一个蛇笼，它其实极其社会性。好，那所以我就想要把这个运用这个材料来作为我这次雕塑的最主要的元素。现在看到你会觉得它有点张牙舞爪，感觉它好像充满着生命力，可是绝对不要接近它，因为很多人被割伤了。看似肆意伸展的刀片，同样得适应被铁柱强硬的捆绑，犹如巨大版的社会规范。与九幅大型华丽的全焦摄影，映照出文明社会的浮华与困境。